人巧不如夹式妙，今天开箱一个创想3维的 Falcon A1 Pro 桌面级激光切割机。这小颜色，我都流口水了。这就是理工男对工具的渴望。揭膜仪式 ，Falcon 取出机器整体。这个地方是电子接口，打开上盖，取出配件。这个是排烟管道、数据线、电源线、气泵。打开前盖，取出泡沫，使用手册、控制屏幕、电源。测试耗材和校准板，开箱完成，准备通电测试。连接气泵，这气泵还有减震垫，连接电源和数据线，解除安全锁，释放急停按钮，接好气泵管，开机。使用创想3维配套的设计软件，可以随便切割。看这切就快了吗？现在切的是一个椴木板小衣服形状挂件。看见了吗？有了它，咱们以后设计点纸盒或者木质道具就相当方便，非常好使。